师傅师傅饭都没做，又在玩手机，饿着我饿着我没一点力气。娶了妻，孩子全得靠自己。娶的是娘亲，不是保姆洗衣机。那我工作累，下班我还得伺候你，就像娶到家的是自己。哦，老公老公，你说这话我就不乐意。谁规定洗衣做饭是女人的专利？好吧好吧，我去做饭，媳妇别生气，晚上给你炖只鸡。哦，男人苦啊男人累呀、啊、征服了自己，外面我想回家变样，体味不一样，幸福生活懂得你让男女都一样，生活只需要这样。